假若有一天地球不堪负重，我们赖以生存的环境被毁灭了，会发生什么？今天就为大家带来一部讲述植物对人类反击的电影《灭顶之灾》。故事开始，纽约中央公园，好多人在散步。两个女孩坐在长椅上读书，金发女郎发现有些不对劲，所有人都停止了。她有点慌乱，看向同伴，同伴又在重复刚才说的话，然后取下自己盘发的簪子，朝着自己脖子扎了进去。离中央3个街区，警车大批出动。工地上几个人正在讲着笑话，突然有人从楼上掉了下来，监工赶紧打电话叫救护车。刚放下电话，就不断有人从楼上掉下来，人们都慌作一团。在费城的中学，科学老师正好讲到全国的蜜蜂都在大规模的消失，他鼓励同学们说出自己的想法，同学们猜了很多种理由。这个时候副校长来了，他叫走了摩尔。在楼廊里，他发现所有老师都不在班级，学生们乱作一团，所有老师都被集中起来。原来是中央公园疑似发生恐怖袭击，政府怀疑公园被人投放了毒气，要求老师们要注意病发的状态。首先是口齿不清，然后失去平衡和方向感，最后可能就是致命。他们决定先驱散学生。黑板上写着，爱因斯坦说，如果失去蜜蜂，人类可能只剩4年时间，仿佛就是在暗示着什么。同事告诉摩尔，他妈妈想让他们离开费城，同时让摩尔和他妻子也一起去。摩尔给妻子打了电话，说了这件事，学生们纷纷离开学校。朱利安要求去把妻子孩子带来，他们车站见。但是摩尔却告诉朱利安，他们最近婚姻出现了一点问题。当初他们结婚的时候，女方其实还没有准备好要结婚。埃尔玛的手机响了，但是他并没有接。摩尔回到家，看见妻子正在看新闻，新闻上说这种毒气会让人自杀。摩尔进去收拾行李，而电话又响起，是一个男生。埃尔玛慌乱地挂掉，当作什么也没有发生。车站里人来人往，摩尔找到了朱利安。新闻上说已经封锁了纽约地区，开往宾夕法尼亚的火车就要开了。埃尔玛和朱利安尴尬地打着招呼。埃尔玛想和摩尔谈一下，他以为是摩尔告诉了别人他们吵架了，所以很生气。他们坐上了火车离开。而在费城的公园，随着风吹动，突然人们都停止了，警察开枪自杀了，而其他人也开始自杀。埃尔玛在火车上激动着打着电话，突然火车上的人开始骚动起来。摩尔询问了一下，知道费城也被袭击了。朱利安赶紧打电话给老婆，万幸他老婆去了普林斯顿。摩尔找到了埃尔玛，埃尔玛告诉他波士顿也被袭击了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火车停下了，人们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所有乘客都被迫下车。摩尔去问列车长发生了什么，原来是列车和所有车站都失联了。他们来到一家餐馆，摩尔用戒指哄杰斯开心。旁边的人给摩尔看了动物园的视频，里面的动物都发疯攻击了人类。而此时餐厅里的新闻有了新的消息，好像不是恐怖分子袭击，而且这种情况主要发生在东北部，许多小城镇也发生了这种现象，而他们恰好在死亡中心。人们听见之后纷纷开车逃走，摩尔到处请求帮助，终于有人愿意载他们，他立刻招呼朱利安离开。但是朱利安联系不到自己的妻子了，他坐上了另一辆去普林斯顿的车，想去找妻子，把杰斯留给了摩尔他们照顾。好心的夫妇回家带上了些食物，他认为是植物造成的，因为植物会造成毒气，但是摩尔并没有相信。而朱利安来到了普林斯顿，却发现好多人都上吊在树上，女生吓得尖叫起来，他们立刻堵住了所有的通风口。朱利安为了缓解女生的情绪，给她出了一个数学题，女生在猜，但是朱利安却发现车顶上有了一个口子，风不断地从上面刮进来。他们的车停下了，但是突然又朝着树上撞去。一声声响后，幸存的朱利安从车上下来，他坐在地上，随手捡起一片碎片，就朝着自己的手腕割去。摩尔这边，车上的新闻还在播，女主人将新闻关上了，他们需要穿过一个小镇，但是前面出现了什么东西，他们以为是动物的尸体，但拿望远镜一看，是人类的。他们立刻决定换一条路，他们遇见了军队的人，很开心，以为自己获救了，但是下来的却是慌张的士兵。军事基地已经联系不上了，那里也有人死了。
陆陆续续来了很多车，到处都有死人。摩尔一直联系不上朱利安，他怀疑朱利安出事了。这时候有人和普林斯顿的人联系上了，却知道那边的人都死光了，而电话里的人也开始说胡话。随着一声车的响声，电话结束了。杰斯预感到了什么，他走到摩尔身边，小声说了一句话，然后被摩尔抱进怀里痛哭起来。杰斯在车里睡着了。好心夫妇认为植物是神奇的，但是却不知道他们如何获得的这个力量。士兵决定带他们去一个本地人才知道的地方，那个地方没有多少人居住，或许是安全的。杰斯拉着埃尔玛，他们先走一步。走在路上，埃尔玛没忍住，告诉了朱利安他撒谎了。在之前说是去加班，其实是和其他男人去吃了甜点。到了这种死亡关头，他不愿意再去骗朱利安，决定把实情告诉他。此时一阵风吹来，士兵有些不对劲，他开始说着胡话，然后拿出了枪自杀了。摩尔他们在前面突然听见了持续不断的枪声，他们知道后面的人已经发生了不幸。摩尔拼命地想出了原因，可能就是植物的原因。他们得分头行动，跑过风。他们分成了3组，拼命地跑。随着风刮过，摩尔他们安然无恙。他们找到了一座房子，进入到房子里。埃尔玛带着杰斯去了厕所，摩尔则对着植物对话，但是却发现这是假的。房间里的大部分东西都是塑料制成的。这时候有人来了，他们赶紧离开。有2伙人聚集到一起，他们人太多了。摩尔站在远处观望，看见一个男人开动了除草机，然后躺了下去，那里也被毒气侵蚀了。他们找到一个收音机，但是却不好用。远处有处房子，摩尔来到房子开始敲门，房子被封得很严实。杰斯在院子里的秋千上玩了起来。他们想敲开房门，但是房间里有人。他们和主人沟通，想要点吃的。主人认为他们会带来毒气，拒绝沟通。同行的2个男生很生气，想要强行撬开门，但是房子里却伸出2杆枪，打死了这2个男孩。摩尔他们很害怕，赶紧带着杰斯离开了那里。他们又找到了一座房子，那里没拉电线。摩尔上前发现了一位老妇人，老妇人热情地邀请他们吃晚餐。老妇人饶有兴趣地问摩尔他们的爱情故事，但是却在杰斯想拿食物吃的时候打了杰斯。他们想告诉他出了什么事情，却被拒绝了。他收留他们住了1个晚上，但是埃尔玛并不喜欢这位老妇人，他觉得这个人有点不太正常。突然摩尔听到了声音，他看到那位老妇人站在楼梯那里，生气地问他们是不是要偷东西。摩尔表示他们并没有。第2天早上，摩尔醒了之后就下楼，没有看见琼斯太太。他敲了敲门，看见床上放了一个玩偶。突然琼斯太太特别凶地进来，对着摩尔大喊。摩尔出去想和他解释，却发现琼斯太太在后退。毒气来了，他立刻关上门，却没有发现埃尔玛他们。而此刻琼斯太太已经去世了。埃尔玛他们去看了小蝌蚪，他们去了之前的密道里，可以听见对方的声音。埃尔玛他们立刻关窗关门，他们隔着墙聊起了以前的事情。摩尔手上一直戴着可以显示心情的戒指，那是他们恋爱的标志。摩尔受不了折磨，选择走出了房子，而埃尔玛和杰斯也走出了小屋。在呼啸的风中，他们走到了一起，牵手共同面对这一切。他们重新回到了密室里，静静地等待。找到那个发夹了，埃尔玛说着。这是杰斯开学的第1天，摩尔送杰斯坐上了去学校的校车。新闻里开始解释发生了什么。专家认为是植物造成的这种现象，他们认为自己受到袭击，只能增强自己，而这只是一个开始。这次植物袭击事件只存在了1天，而埃尔玛在卫生间旁边有一个验孕棒，他开心地站在门口，告诉了摩尔这个消息。在广场，2个人在聊天，其中一个人开始重复之前说的话。远处传来了尖叫，行人再一次停止了脚步，风又吹了起来。这个电影有着很深的教育意义。如果我们意识不到我们对环境的破坏，那么比这更可怕的事情也许就会在将来发生。这也是这部电影最引人深思的地方。